了，不要吃那么多。哎呀，酸！找一个看骨头，怎么好吃的？很蒜头，ไม่ได้กินกันกูเท่า这骨头香哦。你不敢看什么？那个声音一定要大，天天吃骨头吃排骨啊。鸡蛋炒นี่เหรอ看蒜头，鸡蛋炒火腿肠，搞早餐吃。隔夜饭，这昨天晚上煮的干饭，这种米是用来煮稀饭的，煮干饭它就颗粒的，拿来搞炒饭的就香。ไปแต่ง啊，早早吃这个就不容易饿，干工干到晚了。多吃蒜，味道重一点。先放鸡蛋，那不是炒饭先。它蒜分的，人家是先煎蛋再那样子炒的。包呀。锅，它这个米给捞的。蒜头炒鸡蛋。蚝油豆腐不放蚝油。完美，香来放蚝油，干饭能放蚝油。吃这个，你吃这个。配小米辣。那就屁股开吧，让它凉会儿，凉了再。趁热吃好吃。哎，烫嘴。早起先一杯蜂蜜水，一碗怎么一杯？没吃饭，乱了。一条羹就好了嘛。我油嘛，微嘛，搅拌均匀先，搞一口下去，开胃了。暖那个胃一下，这样子就够了。啊，像喝酒一样了。好像饱了。干饭干饭。有那种，有越烧那个锅，这个饭就搞炒饭，稳。重的
是可以吃。没有小孩种这个给谁吃？你小孩呀、种给你小孩吃。种那么累，直接开过来吃，吃也饱。这里一颗。种被那些稀有的，一长果那些稀有就干上去了，干完了。种就种靠边了，พัด这样啊。รู้ไหมว่า中间那里เพื่อนๆก็ไล่最盛的吗？เออ我们的芒果树的，这块地。种这个天天过来浇水。累了就回去不种了么？这个是火椰。带火的椰了。我看见人家这打一下，真的还长。你干嘛不搞它光光？种写完上，过来把吊水也把难搞。浇吹，土不够，这里就有吹了。哦，这里可以养鱼啊。养鱼，等一下零线火线都没有了。种完再浇怎么？จ้านั้น还有一半的。下一颗。哦，再挖深一点嘛。对，人呢，还有根呢，它会长根出来的。你以为它那个根？你干嘛不直接放就好了？我种了，你不要管。剩一大半，浇头了。你以为那个椰子树它长根长这里？อย่าบู来看这椰子浮起来了，你看，不用怕，有它就好了。不然你拿东西来压它下去嘛。水干它就下来了。挖深一点咯。这个就刚好。留它跟那个芒果对汤。刚刚那边也很多的。全都一样。够了，不要吃那么多。哎呀，酸。这个就好挖了。那天过来调试风水了。种就一个人种了，吃就半个村子都想吃了。到时候生气就锯掉了。先人成树，后人乘凉。
chỉ种都没得吃，人家没有种的，人家都先吃了。够了。Mãi là cặp tư ta đà lo phòng đồng phong nó cầm hai luôn chưa có con cô lại qua rồi lại suy tạo cô lại khát mà mấy giờ luôn xa nó cái什么 su 叫水 nghe这颗花里够卖可以卖了这么大卖了这是从山上移下来的那个鞋有想法明天再过来挑它。